游生、震耳欲聾兩艘陸上戰船同時出發，抵達終點之後，還得要攀登繩梯，再由雙方旗手拼速度搶下成功戰旗，鬥志高昂，看誰能夠搶第一。這就是客莊12大節慶的搶成功，今年邁入第10年。陸上戰船是模擬當年國姓爺鄭成功登陸擊敗荷蘭人的堅毅精神。要推1000台斤重的戰船競跑100公尺，考驗選手的耐力、速度還有敏捷度。融入客家應景打拚精神，國小組先登場，希望客家不忘本的精神從小扎根。 將來佢大个時節啦，佢會認同，這認同个中央啊，就將𠊎等客家文化能夠啊永久个傳承下去。所以呢，一年舉辦个活動啊，非常个有意義。 遊戲規則很簡單，但是意義非凡。因為921地震，國姓鄉災情慘重，要撫慰心靈，鄉民動起來，才設計了搶成功的活動。學生們來參加有很深的感觸。 可以跟團隊一起出來參加這個比賽啊，就是也可以增進彼此感情這樣。 這樣的活動強調團結合作，也要大家別忘了客家堅忍不拔的生命力。 他都發揮人家的體力、耐力、毅力，所以達到最後的一個成功啊呢。 各公祠的繞境祈福踩街，也讓圍觀的民眾目不轉睛。繞境隊伍綿延2公里，也希望為國姓鄉消災祈福。明年剛好建國100年，客委會打算擴大舉辦搶成功，希望辦得更為國際化，讓世界各國的客家鄉親都能共襄盛舉。三太子熱鬧開道，八家將威風凜凜，繞境祈福敬天畏地，客莊搶成功，不忘堅毅精神。客家節慶裡遇見感動時刻。